大家好，我是九方通讯的创始人陈简。2021年的跨境物流市场发生了各种意想不到的事情，从3月份的苏伊士运河的堵塞，到5月份的盐田码头的堵塞，再到整个下半年的美西码头的拥堵等等，让整个跨境供应链的时效都有了很长的延误。站在2022年年初，我们一起来梳理一下疫情以来跨境物流市场发生了哪些实质性的变化，以及探讨一下我们各位跨境电商的卖家应该如何去应对。我的分享呢，主要2个板块，第一个是跨境电商物流行业的这个行业现状，第二个就是卖家要如何应对。行业现状我总结呢，主要是相对突出的3个点，第一个是运价高，第二个是运力紧，第三个是效率低。关于运价高呢，我收集了几组数据。首先，咱们以华南飞洛杉矶的全货机为例，从疫情初期的50万美金一架，到去年年底的200万美金一架，整体是上涨了4倍。再来看以华南飞洛杉矶的直飞的商业航班的市场价为例，从21年年初的40块人民币1公斤，到年末接近100块人民币1公斤，也涨了2到3倍。最后我们再看看海运的价格，咱们以盐田到洛杉矶的普船为例，从疫情后不久的4000美金一个高柜，到最近的18000美金一个高柜，整体上涨了4到5倍。从以上的数据来看呢，运价在不断的走高，而且是短期内很难下来的。一方面呢，航空的运价在不断上涨，大部分的航司却还在大幅的亏损。另一方面呢，船东赚了很多，但船东还是觉得这2年赚的只不过是把过去10几年亏的弥补回来而已。最近各大船东的这个欧洲的新年合约价已经签得差不多了。我了解到 BCO 的这个合约价40尺高柜的欧机港的价格已经在14000到15000之间了，而且还有很多想签的根本签不到。空运方面呢，也有航司2022年的这个全年的 BSA 的价格到欧洲的机场大概是在50到60块钱1公斤左右了。所以结论是高运价时代确定来临，而且要持续的这个挺长一段时间，我个人猜测至少会在1到2年。过去只是我们习惯了低运价而已，而现在一定要接受这个事实。关于运力紧，我这里引用了波音公司的一组分享数据，可以看出疫情前后的客机辅舱的运力、货机的运力以及总的运力变化趋势。从数据来看，疫情前后的货运运力是下降了11%左右。如果除去防疫物资占用的运力，留给日常的跨境电商的产品运力比例其实下降的更多，个人认为至少有20%。再看海运，疫情后其实投入市场的船舶是增加的，本该退休的也不退休了，本该保养的也不去保养了，基本都是满负荷在运转，但架不住拥堵带来的周期消耗大幅的提高，让整个船舶的运转频次慢了很多。那么大家要问了，既然需求这么大，运价这么高，为什么没有新的新船和新的飞机入场呢？没错，当然会有，但是这个周期也会很长。我个人的结论是，不管空运还是海运，1年内的新增总运力不会超过5%。新增运力的核心瓶颈是码头和机场等基础设施的运营弹性有限。结论是，各个地区的经济增速远大于运力的恢复的速度，也就是需求的恢复快于运力的供给，导致的运力在未来一段时间内持续的相对紧缺，会是一个不争的事实。关于效率低，跨境物流涉及的环节多，链条长，任何一个环节都可能成为整体效率的瓶颈。比如机场拆板的速度慢，码头靠港卸货的速度变慢，整个集装箱的周转的速度变慢，机组和船员团队的紧缺，船舶周转的速度变慢，车架不够用，堆场空间不够用，卡车司机短缺，码头工人罢工等等。所以结论是，任何一个环节的效率都在下降，而这些下降相互叠加带来的整体的效率是大不如疫情以前的。那么我们该如何去应对呢？我想分享几点小的建议。首先从自身出发，各位卖家一定要更加重视物流板块。
第一，客观看待物流市场的变化，一定要将物流板块提升到战略高度。不少品类的物流费已经高过产品的采购成本。从这个成本占比的角度来看呢，要像重视产品采购一样重视物流。首先应该要接受前面提到的几个行业现状，必须认清目前就是一个供需失衡的市场，国际货运运力是供不应求的，话语权已完全倒向了承运人的一方。同时要高度关注海外端的物流环节和变化的情况，就像关注产品原材料的采购行情一样。第二呢，要改变物流需求的这个侧重点。过去我们要的是最低的价格、最长的账期，然后按照2个维度，这个选好了物流商，把货物交出去以后，基本就可以不管了。现在不行了，不要只盯着价格，首先应该要盯着仓位的供给和稳定性。第三呢，就是要搭建专业的这个物流管理团队。过去很多卖家内部的物流岗位都是别的岗位兼职的，因为物流商很多，能够提供的服务也很全，物流的这个服务也很成熟。但是现在市场有变，搭建专业的物流团队，首先是为了提升对物流的认知。卖家应该要具备更多的物流行业认知，要从选物流商到选承运人，也就是自身要对承运人有一定的了解。不同的船东和航司呢，其实各自的服务定位都有区别，哪一款更适合你，物流商不一定比你更清楚。要有专人来关注物流的核心节点，尤其是海外段的这个基础设施环节，遇到了哪些问题，可选的解决方案有哪些，公司应该要提前做哪些预案等等，这些都是一个专业的物流管理团队可以带给你的价值。然后应该从挑选物流服务商的这个角度也做一些改变，应该要重点去关注物流商的硬实力。比如第一，物流商所掌握的稳定的干线运力，还是那句话，眼下运力紧缺，那么有运力的才是好的服务的前提。第二个呢，更多的要有可掌控的仓储运营的资源。如果你选择海外仓备货，那么物流商自身的仓储空间、处理能力等等就会变得很重要。第三呢，这个物流商最好能够拥有更大容量的这个末端派送的能力，包括一手的这个派送账号和优质的卡车资源等等。总之呢，如果把物流商的运营能力比作一根管道，物流运输就是在管道中通行，那么这个物流商的硬实力不但取决于管道直径最大的地方，还取决于这个直径最小的地方，作为卖家都应该要多一些了解。当然也有不少有实力的大卖家，在物流商满足不了自身需求的时候，选择自己下场做分段采购。在眼下，尤其是船东，其实更愿意与直客直接签约。如果您能达到和船东的这个签约的门槛，不妨可以试一试。